又下冰雹，又在闪电，又在打雷，又吹狂风，老天爷好像发怒了。近日，广东、贵州、福建、江西、山东等多地出现强对流天气，狂下冰雹，局部地区有强雷雨、短时强降水、狂风和冰雹，提醒大家注意防范，注意安全。又下冰雹，又在闪电，又在打雷。5月9日18时30分许，广东英德市区、汕头市澄海区突降冰雹。据清远天气发布消息，清新区方向有强对流云团自西向东移向英德，预计未来1到3小时内，英德市中南部地区将有强雷雨，局部地区伴有短时强降水，8到10级大风和冰雹。5月9日18时30分许，英德市区突降冰雹。英德气象部门18时0分发布消息称，清新区方向有强对流云团自西向东移向英德，预计未来3小时内，英德市中南部地区将有强雷雨，局部地区伴有短时强降水，8到10级大风和冰雹。强对流云团将继续向东北方向移动，影响英德中北区地区。5月9日下午5点左右，泉州安溪出现冰雹、强雷电、7到9级雷雨大风等强对流天气。安溪县参内镇出现的9级雷雨大风。福建的宁光高速公路全线雷暴雨，且雨量很大，特别是过往宁光高速33公里处双向车道均有严重积水。过往宁光高速、长深高速辖区的阳后、南山、下道、延平、塔前境内的司机朋友要减速慢行，小心谨慎驾驶。5月7日下午，赣州于都县仙下乡、宽田乡突降冰雹，冰雹直径约3到4厘米，持续20分钟左右，暂未造成人员伤亡。赣州瑞金城区和部分乡村遭受短时暴雨加冰雹袭击，持续10分钟左右，部分农作物、街道、公共设施、车辆轻微受损。受切变线影响，今日午后赣州市中部以北出现了强对流天气，瑞金、余都、兴国等地出现短时冰雹，瑞金、余都、会昌、兴国、赣县出现8级以上大风。5月9日下午15点30分起，强对流天气侵袭福建漳州市区，福建漳州大部分县区出现短时强降水、雷雨大风和冰雹天气。其中平和县旗岭乡3小时降水达97.9毫米，漳州国家气象站录得10级雷雨大风，漳州香城区天宝镇、石亭镇、华安县高安镇、沙涧镇、峰山镇出现直径大小20毫米左右冰雹。目前暂未接到人员受伤和财产损失报告。好大风，好大雨啊！
漳州市气象台于10时40分发布强对流前视预报，南靖县、华安县、平和县、漳州市气象台等台站13时起陆续发布雷电黄色预警信号，15时起陆续发布冰雹橙色预警信号。5月9日下午，阳春市春湾、石望、河朗、松柏、龟岗等镇遭遇到冰雹天气的影响，气象局也发布了冰雹橙色预警信号。贵阳冰雹夜袭，因强对流天气到来，5月9日晚23点左右，贵阳突然天降冰雹，因线路故障，市区部分地区出现故障停电。5月9日晚间，贵阳突降冰雹，同时还伴大风和短时强降水。目前较强回波位于贵州毕节市中东部、遵义市中西部、贵阳市北部、黔南州西部，并缓慢东移。预计今天夜间，贵州中部及其以北以西地区将出现雷电天气，局地可能伴有冰雹、大风、短时强降水等强对流天气，请注意防范。我原本以为吕布已经天下无敌了，没想到有人比他还勇猛，这是谁的部将？感觉心跳加速，感觉天翻地覆，想要快乐你就。落炸彈啦！落炸彈啦！得你！哇！厲害厲害！阿陸冰喎，喂，好厲害喎！哇！5月9日07时至10日00时，黔西、七星关、金沙、大方、修文5县域内的14个观测站出现大暴雨，最大为黔西中见145.6毫米，七星关城区120.8毫米。七星关、黔西、大方、修文、纳雍、金沙、清镇、西丰、天柱、织金、关山、长顺、播州、白云、云岩、开阳16县域内的91个观测站出现暴雨，203个观测站出现大雨。大雨以上降雨主要出现在毕节市中东部、贵阳市中北部、遵义市南部、黔南州北部。贵州毕节遭暴雨冰雹袭击，贵阳这里突降冰雹，竟有汤圆那么大小。贵州毕节遭遇极端天气，冰雹大如汤圆，城区多处内涝。5月9日下午5时，贵州毕节城区上空突然乌云密布，受强对流天气影响，毕节多地出现极端天气。17时左右下起了瓢泼大雨，雨中夹杂冰雹、大风，城区多处内涝。大风、暴雨以及冰雹袭击了七星关区等地。
这个顺达驾校子门口还是那个车这些，哎呀，无法了，事情是。视频画面中可以看到，有些冰雹大如汤圆，在地上堆积了厚厚一层。据毕节气象台17时58分消息，未来3小时多的仍有降雨。泉州市气象台5月8日15时35分发布冰雹橙色预警信号，预计未来6小时全港区、洛江区的局部镇街将出现冰雹天气，请注意防范。15时20分-25分，南安狮山镇、金桃镇出现冰雹，最大直径约3厘米。贵阳冰雹夜袭#冰雹来袭，火力全开。贵阳相关部门积极开展防冰雹作业。在此提醒大家，遇到暴雨突发、冰雹突降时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天哪！我们那个，哎呀，没到 ，Oh my god！ 他哎，你看这个盒子都要打烂了，挤得好多哟，啥个烂嘴呀？都要打烂了。